哇！三點幾啦，飲茶先啦。费用啊，如果是我比较喜欢的款式，我才会去跟他们说，可以给我一双，我来分享一下。深港澳白飘王，真的好热，最近广东都是因为富热带高压的控制，外面大概都体感温度差不多40度，所以很多 Nosca 的新一季的衣服，包括恐怖的包也是，其实我把在室内拍的都先拍了，就室外是真的没有办法出得去，出去可能就没办法活着回来了，所以就还有一部分没制作完，所以就各位先等着看，我尽量把手头现在能。先拍的就拍了它。今天分享这两个一黑一白，不知道各位喜欢哪一双呢 ？Index 还是 XD Wings 2？ 其实我劳动节的期间就收到了，然后很多朋友问。重要的是 Wings 2这双鞋，它是这个月会有四个配置要发，这信息可能是比较关键啊，所以我还是先把这一 part 给大家制作出来，不要错过这个发售时间了。首先跟大家说一下 Wings 2。我手里这个颜色，它的配色名字叫做极深，是四个颜色里面我自己挑，我觉得比较喜欢的。然后它是这样子，四个颜色，有两双浅色的，两双深色的。两双浅色的，它是这一次跟苏五口一次合作，苏五口也不会太陌生嘛，算是比较早期的独立的设计师里面脱颖而出的一位。我个人是蛮喜欢他之前的这些作品，尤其是他那个之前的品牌 Pericule 的那一些可以自由裁剪的那些皮质的鞋款。那么这一次他们的合作项目是苏五口他自己的那一个叫做 Day R 的工厂项目吧，可以这样理解。命名了两双鞋的颜色，一个是绿色，一个红色，就是 Su Red 和 Su Green。那么5月18号，靠，就是昨天 ，Su Green 和极黑，就是纯黑这两个配色呢，有在线上开一波发售。5月25号，极深配色，就是我手里的这个配色了，线上发售。具体数量是多少，我不太清楚这个。然后就是6月1号，四个颜色都会线上线下一起发。那么这就是这一季 Wings 2这双鞋四个颜色的一些发售信息了啊，我会列在屏幕上，各位记得买一下看看啊。如果有你感兴趣的颜色，你就不要错过了，因为很多朋友，尤其是脚大的朋友，比较难买 Salomon 这个 XT 系列的码数，因为都要买大一点点嘛。所以新发售的话，如果脚大的朋友就不要错过了，因为后期你想再找闲置的二手的大码，应该是难上加难的事情啊。很简单，给大家介绍一下 Wings 2这款鞋啊。首先，它是在2008年诞生的这个 X Wing 系列，那么它是基于比较高难度的这个越野路面去开发的一个鞋款，跟之前我推荐过很多次的 XT 6来讲呢，虽然都属于 XT 家族吧，都是越野跑系列的鞋款的，但是。Wings 来讲会比 XT6 的这种技术规格或者说是性能上要更加强悍一点点。 XT Wings 2它是基于原型应该叫做 Wings Pro 2的这一个专业运动鞋款改良或者说简化而来的，在2017年的时候呢，是被 The Broken Up 这个店铺给发掘出来的一个鞋款。当然 Salomon 当家的这个招牌的科技呢是丝毫没有减少的，外底的这个 Counter Grip 啊，中底这个 ACS 的 Chassis System， 然后还有就是 CS Fit 和 Endo Fit 的鞋面包裹系统，然后整双鞋的这一个鞋型的感觉非常的流线型，但它的鞋型区别于 XT6 没有那么的丝滑，那么的水滴状，它比较尖或者说比较瘦，但是它的包裹性，它鞋身呢又增加了厚度和这个非常紧的包裹感受，脚的感受来讲差别不大，但视觉上看呢，好像 XT Wings 2会更窄一点点， XT6 会更宽一点点。造成这个原因的主要差别，其实就是因为他们鞋帮的厚度， XT Wings 是增厚了不少，可以看到从这个位置开始往后这一整一块鞋的后半部分，肉眼在画面上你们可能看得不是很清楚，但是这里这双鞋拿到手就很明显的感觉到，从这个位置开始整个后面的甜棉肥了非常非常的多，然后我的脚穿上去的效果呢，就不会像是 XT6 的这种前面尖，然后慢慢到前掌宽，到后面收窄，这种非常漂亮的像子弹型的感觉。这一双就比较的直一点，不知道各位能不能 get 到这个，但是这也仅限于你自己的 POV 的视角去看，
实际上别人从侧面看这双鞋呢，其实上脚效果还是非常好看的，大家可以在画面上大概看一下这个效果。那么这双鞋除了在鞋后跟包裹位甜棉的位置比 XT6 要更加饱满之外呢，鞋前掌整一圈的这个压胶的位置也非常的厚实，至少感觉性能上好像更加厉害一点点。大家看它的压胶是有厚度的，看得出来吗？这个位置一圈到侧面，然后延伸到这个 SenseFit 系统是一体化的，两侧都是这个样子。所以这双鞋呢，不管从材质上也好，或者说制作工艺上也好，确实它会比 XT6 来的更加的稍微闷一点点，尤其是像这样的天气，我穿 XT6 出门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但我穿 Wiz2 这双鞋出门的话，回家拖鞋的脚就是会湿掉，袜子会湿掉。就在广东来讲，不太建议各位在夏天天天穿它，偶尔穿一下是没有问题的，什么鞋天天穿都不太卫生，大家还是勤换鞋，注意通风晾干。当然了，鞋垫也是一如既往的 OG Offline 抗菌鞋垫，这个配置还没有少的啊。我是第一次见到 Wiz2 这双鞋呢，是在 COS 的店里面，当时不是这几个配色，是应该是去年年底发的几款配色吧，也不错，蛮好看的。比较吸引我的是它前掌有镂空的位置，我觉得这个设计就一看就让给人觉得是一种非常性能的鞋款才会去这种轻量化的偷轻的这一种功能。然后它这个鞋中底区别 XT6 这种泡棉不是很摁得下去，感觉比较的硬，也可能跟它的这个 SAS 的形状有关系，但是 Wings 的这一个泡棉就很明显能感觉到摁得下去，然后并且你脚穿上去的 Q 弹的感觉是要强于 XT6 的，就是 XT6 它走在路上的感觉还是比较踏实一点点，就是你踩在路面上怎么样就怎么样，没有更多的一些多余的动作一些缓震，但这双可能会给到你一个稍微有一点点就是 有点韧性的感觉啊，对，韧性。这次发的这个颜色还蛮讨喜欢的，至少我感觉可以说是从都市机能啊、轻户外到 city boy 到这种日常的日系穿搭都能涵盖掉，它这四个颜色我觉得都很不错啊。各位按照自己日常生活习惯啊，怎么样的风格你最舒服，你穿的最多，你就入哪个颜色就好。那么如果有朋友是第一次购买少冷的鞋款，或者说是第一次看我的影片，可能对少冷这品牌不了解的话，你可以往前翻一翻我之前有少冷关于 XT 系列以及少冷的当家科技非常详细的这个解析啊，相同内容我就不重复讲了。总之这款鞋的性能是不会比 XT6 更差，只会更强。这几个配色我觉得是对于第一次来买少冷的朋友来讲是非常好搭配的一个选择。当我个人第一次看到 Wiz 这个鞋款呢，吸引我的配色不是这几个配色，是哪一年？应该是19年还是哪年的那个纯银色的版本，我觉得哇，那个超帅，简直就是复古未来的感觉，爆棚，就特别喜欢那个配色，但是现在很难买到。那么这是 XT Wiz2 这一个鞋款我大概的一些体验和感受啊，以及它的一些相关的讯息，没有讲的太多，因为其实很多内容都是跟我之前讲过的重复了。上脚效果我会附到画面上，然后后期也会有一些照片发在我社交媒体，大家可以再去看一下。那么关于这双鞋就先讲这么多啊，如果有一些我没想到的，或者你们还有其他更多的问题呢，欢迎大家在评论或者弹幕上尽情的留言给我吧。那么接下来我们讲第二双鞋，就是这一双，这个叫这双叫做 Index 01，打着环保概念的路跑鞋。鞋盒是这样子的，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牛皮纸板的旧款的少冷鞋盒，没有太特别的地方。这款鞋从去年他们一发概念宣传片的时候我就留意到了，然后我当时就问少冷的朋友这双鞋到底会不会有，他说会的，明年会订回来，但是不会数量太多。数量不会太多的原因，一个是因为它的这个定位，它主要还是起到一个品牌宣传的作用，再一个就是跟它后续的这个流程有关，这个我慢慢讲了。首先呢，大家可以看到它的鞋款的设计语言跟我们手里的这一种，不管是 XT 系列的越野跑也好，或者是 XA 系列的徒步鞋、登山鞋啊，都不太一样。它属于少冷的这个城市路跑鞋啊，比较出名的应该算他家那个小红鞋。如果各位有喜欢跑步运动的朋友们，可能比较了解它的小红鞋，算是蛮出名的。底的外形，包括整个鞋型的外形呢，基本上就是少冷路跑鞋比较当家的形状。这鞋我都穿过一阵子，好像是有点早，因为我没有习惯新鲜开箱这种我还没试过的产品，我一定要试过，所以过一阵子我才会拿出来给大家分享。那所以这双鞋它的底呢是在 TPU 还在液态的过程中，把它给塑形的过程同时添加氮气，形成现在这样的效果，听起来好像厉害的样子，氮气加速像跑车一样，但重量也蛮轻的，这个整体上脚的感受也不错，然后鞋型蛮好看的，只不过呢它并没有少冷它当家的鞋款设计语言啊，就是整个鞋身，如果你不看 logo， 然后你并不觉得它会是一双少冷的球鞋。对不对？那天我穿这双鞋跟我朋友见面，然后他问我最近很流行足力健吗？我就不算了，也不能怨别人，它这个形状就确实比较的奇异，不管你从哪个角度看，顶面也好，底面也好，
鞋底的话没有太多特别的地方，就是我刚刚说的添加了氮气的 TPU， 然后内侧的后跟位置有一个 Index 名字加上一个环保的 logo， 然后呢鞋身上身的外侧有一圈牙胶，这个牙胶是那种有纹路的，应该算是压了胶的网纱材质，因为它的侧面位置呢是同一块材质来的，不过没有牙胶，所以就变得透明的感觉，这是留给透气用的。然后鞋身本身呢，它这个应该算是植物材质，那当然植物形状还蛮好看的，有点特别，它有点像是这种编织的感觉，但它不是真的编的，它就是做成这个效果，透气性蛮好的，舒适度也不错。那么它整个鞋身内侧都没有任何压胶啊，鞋标该做的位置呢，贴在了这一个鞋舌上面的标签里面。然后这双鞋的码数，各位就不用照我之前 XT 或者是 XA 系列买大一整码那么多了，你买到半码就可以了，因为它鞋身表面还蛮软的。这种跑鞋如果你买太大的话，其实不好穿，不舒服。然后这双鞋呢，它是有一个使用期限，这就涉及到了它这双鞋为什么环保的这个概念啊。在我们的环保跟我之前分享过的那些环保鞋不太一样，它这双鞋的环保呢是想它要穿够一定的时间呢，然后把它交给他们总部，他们会回收。回收之后呢，每个部位分开处理，然后最终呢，他们会把这些材料再应用到他们自己的滑雪用具上，比如说那雪靴啊、雪板啊什么这些东西，也算是某种程度上的 recycle 再利用吧。啊，但并不是完全百分百可降解那种环保，是两个方向，每家有自己的做法吧。啊，我觉得也未尝不是一件很好的事情，总比穿烂了就丢垃圾桶要好。这双鞋你买到手，然后穿，回收截止日期就是2023年6月1日。随着鞋盒过来，它应该是有一个回收的流程小卡片，但是我不清楚是不是因为我这双是 C 零的关系啊，所以没有这张卡片，我也不知道这个流程到底怎样的，反正我到时候再问他们。那么回收成功之后呢，他们会给你一张300元的这个免门槛的消费券，就是给你买下一双鞋用。我觉得也还行吧，不是特别的多啊。那么这双鞋的脚感啊。我没有穿它真的去路跑了，只是说穿它日常走路，我觉得还是很不错、很舒服的。尤其这个天气穿，比起 Wings 2来讲，对于脚的透气性真的是舒服太多了。那么这大概就是我今天想跟各位分享的两款 Salomon 的鞋款，脚感都不错，风格嘛就因人而异了，看你自己喜不喜欢。要注意的是 ，Index 这款鞋它的使用期限就到2023年6月1日，在这之后呢，他们应该是不接受回收的。如果你还没有寄给他们回收，可能就一直穿着吧。那就先讲到这里了。那么还有一些我没有讲到的点，或者是各位还有一些疑问我没有提到的话呢，啊，欢迎弹幕或评论留言给我吧。那么剩下其他内容我会抓紧时间做，尽快在这个月交给大家，好吧？就先这样吧，下次再见。